报应，听佛细说。大家好，欢迎订阅听佛。人临终后我们要做什么，这个话题人们往往不愿提及，一怕不吉利，再者难免会令自己陷入伤感。但是事实不会因为伤感和各种忌讳而往有利于亡者的方向扭转。稍懂因果的人也会了解，吉利与否与是否谈论类似话题是没有关系的。每个人都有死亡的一天，怎么去面对死亡是个大问题。奉行唯物论、断灭见的人觉得这不是问题，反正人死如灯灭，人断气后就往太平间一放，或者往冷库里一推就好了。但殊不知这等于把他送到寒冰地狱里去。人死不是如灯灭，濒临死亡的体验是非常丰富的，是分好几个阶段，这一定要高度的去关注，很粗率的去处理，很有可能害得亡者堕入三恶道，甚至还会加剧他的罪业，让他堕得更深。如果我们能够明理，能够帮助他，本来应该下三恶道，让他不下三恶道，甚至帮他往生到净土，临终断气的时候给他念佛，死后七七49天之内为亡者念佛做众善，在世的眷属也能得到无量的利益。若亲人挚友大限将至，请慎重对待如下问题，不然会对亡者造成极大的伤害。亲人离去49天内，尽全力为其行善回向。49天是什么意思？众生跟佛菩萨差别在哪里呢？佛菩萨知道，知道生从哪里来，死到哪里去，凡夫不知道，不晓得生从哪里来，死到哪里去，所以对于死亡恐惧。佛菩萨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这个地方死了，哪里是死？身舍掉了，身不是我，身就像一件衣服一样，衣服穿破、穿脏了、穿坏了，把它脱掉，这个衣服就死掉了，不要了，再换一件新的，所以没有死。那么诸位都晓得，六道轮回，你这身舍掉了，那么在一般讲法，49天人又得一个新的身体了，绝大多数49天他就投胎了。那么这49天是中阴身，也有心地善良的，大善大恶他不要经过49天，大善大恶的人没有中阴。佛经上讲得很清楚，他这里一断气，马上大善的人升天了，没有中阴，大恶的人堕地狱，无间地狱，立刻就去了。小善小恶那还要跟阎罗王、跟这些判官见见面。投胎佛家讲往生时间长短不一定，但是一般最长49天，7个7天大概都已经去投胎了，又换一个身体。心行善的人身体愈换愈好，心行不善的人、造恶的人，那他换的身体就愈换愈差，换畜生身、换恶鬼身，比人身还要差。绝大多数49天之内都转世了，又不晓得到哪一道去轮回了。也有少数7、7日内没投胎的，有少数甚至于好几年、好几十年都还不投胎的，都在中阴的状况。这是哪一类人呢？是特别执着的人，他没有去投胎。特别执着身体的人，我们常讲守尸鬼，他没去投胎，他舍不得离开他的身体。那么这一类鬼多半怎样？就住在坟墓里头。还有的比如对他的房子舍不得，往往他也不去投胎，那个房子就变成鬼屋。在49天内拿出钱财积德行善，供养三宝，自己念佛、诵经、放生、吃素等为家人回向，避免杀生等一切恶行、恶言、恶意，必会给亡者带来极大的利益。同时这利益归根结底也是属于自己的。不过我们不可怀着夹杂的心去行善，真心实意地为亡者行善积德，才会利人利己。这里有一真实案例，有一位胡居士，他的母亲在生的时候对佛教没有信心，死了以后大家给他的母亲助念，那时有300多人，这非常殊胜，
他的母亲也觉得很难得。道场有一个通灵的人，于是他的母亲就附在那个通灵的人身体里问他，这样念佛有什么好处？于是胡居士就找来了一位法师，这是一位来自悟道师道场的法师，给他的母亲讲开示，说这个念佛的好处。他的母亲问了法师很多问题，渐渐的，他的母亲要求听经，死了才要求听经也是难得。于是胡居士就先给他的母亲放录音带，放在棺材前面，日夜不停地放。听了一段时间后，他的母亲很欢喜，也能够听明白，然后就跟着大家一起念佛。49天往生的时候，他的母亲回来告诉大家，自己下品终生，这是非常不可思议。临终前或断气24小时内，千万不要触碰亡者的身体，不要哭泣。人断气后，一般8到24个小时，神识还没有离开身体，没有离开身体，神识有感觉，他有喜怒哀乐，很容易动感情，一动感情，佛就不会接引，这是很大的障碍。所以临终不但不能碰他，碰他他会痛苦，连他的床铺都不要碰，走的时候总要远离一点。怕什么？怕他难过受痛苦，一丝轻微的触碰都会令逝者感到千刀万剐般的巨大苦痛，受痛苦他就起嗔恚心，他一不高兴就堕落三恶道。所以在24小时内千万不要搬动触动亡者，以免扰乱其神识，增加其痛苦。过了24小时方可擦拭换衣化妆等。关于哭泣，有一真实案例，一孝子其家父往生时正念分明，但家人梦到父亲说，因母亲于盖棺时哭泣，使他生起眷恋而回来了。往后半年，母亲经常听到父亲叫他，每次都会大病一场。哭泣会对亡者造成很大的扰乱，使他留恋这个世间，临终最后一念如果是贪恋，便会堕到恶鬼道受苦。临终一念若是愚痴，便会堕到畜生道受苦。临终一念若是嗔恨，便会堕到地狱道受苦。我们不要以己之凡情误认为这些是迷信，这样也会为自己种下恶果，临终招来不好的果报。对此了解不深的朋友，劝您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家亲离去，悲痛难免，但是守好这24小时才是您的真孝。孝与不孝，不是看您在家人离去时哭得有多凶，而是来自心底真正的爱。不要在亲人离去后大摆筵席，杀生最要不得。当下流行丧事后大摆筵席告谢亲朋，酒桌上鸡鸭鱼肉，甚至各种杀生，殊不知这是在极大的增加亡者的业力，使得本可以有个好去处的亡者蒙冤堕入恶道，使堕入恶道的亡者堕得更深，苦不堪言。杀生不但会和众生结恶缘，本质上是在害己，因为众生是一体的，我们所施的一切最终会回到自己身上。下面一真实案例供我们引以为鉴。当年印光大师通过书刊报纸报道了天津的一则新闻，这是天津发生的一件真事，我们可以找到历史记录的材料。民国13年，天津有个做官的人，他的名字叫周玉山，当时他任两江总督，他家很有实力。这位周玉山是在天津去世的，他死的时候成立了一个治丧委员会，他的儿子叫姬之，当时他跟印光大师有交往，他父亲去世后，他就写了一封信寄给了印光大师。印光大师见信后立刻想到，周家这么大的势力，办丧事一定很热闹，不知又有多少生命死在他们的手下。印光大师赶紧发了一封快信，嘱咐姬之一定不要杀生。当时周玉山的儿子姬之接到信后，就把治丧委员们这帮大管家叫来了，拿出信给他们看，这帮大管家都是馋鬼呀，嘴都馋啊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像咱们这种人家办这类事情哪能素喜呢，少爷您别管了。
结果这位少爷也没做主，就这样把办丧事的权利都交给了这帮管家。结果周玉山在天津起灵的时候，酒席开了4000桌，排场很大，到了皖南芜湖先后又办了几千桌，他的长子孙在扬州又办了上千桌，一直到把周玉山下葬，先后共计7000多桌酒席，把鸡鸭鱼牛羊不知杀了多少。丧事办完回京，姬之有一天来到了伏鸡的坛场。所谓伏鸡，就是活人被灵能附体，借助人体传送灵能意志。这时候灵能附体了，当时指着台下的姬之破口大骂，而且是他父亲的声音。灵能问姬之，当初印光大师怎么告诉你的？我的丧事要素席，你怎么不听？胡闹，你办了几千桌酒席，杀了那么多生命，与我的死有关，他们都来讨债，这一下把一生为官积的那点福都丧尽了，现在我在阴界里的罪业还没正式判定。姬之一听可就傻了，真是后悔死了。后来他找到印光法师，跟法师忏悔这件事情。他说，这样吧，我发个大愿，我准备在天津建一个丛林，接纳十方修行，全部费用由我周家包了。后来他连地都找好了。正在这个时候，直奉战争打响了，结果姬之的大愿没有实现，直到今天为他周家赎罪的大丛林仍为泡影，姬之和他爹一样也是待业轮回去了。不以伤害众生为条件的答谢亲属的方式有很多，甚至我们可以选择全素席，为仅仅一顿饭或是自己的面子而全无顾忌，会害惨亡人的。临终抢救要不得，很多人在亲人临终的时候，就算已经无力回天，也会极尽所能的去想办法抢救，但却不知道这样会给将死之人带来很大的痛苦。人在生死的刹那，地、水、火、风四大分离，如生龟剥壳一般极其痛苦。这个时候如果对他进行各种抢救，诸如插管、打针、输液甚至电击，不但最终结果是无效的，还会为亡者带来无法言喻的痛苦。为了让将死之人更轻松地离开世界，我们应理性看待这一点。通常我们会认为人死如灯灭，非也，身体并不是我，神识才是。其实说穿了，神识也不是我，真正的我称为心性，它是不生不灭的，没有任何妄想分别执着的，本性在迷惑的状态就称为神识。打个比方，我们的身体好比一辆车，这辆车开得久了便会报废，即我们的身体会老会病，那么里面的司机会换一辆新车，司机就好比我们的神识，他会重新找个身体去投胎。生者因无知，所作所为致使亡者受尽伤害，不知神识未去，硬要当作死尸看待，致使病人冤枉受极大痛苦，而又无法申诉，因不解临终常识，亡人遭受痛苦而心生嗔恨，因嗔恨心而使神识堕落恶道之中，真是让人悲叹。中国的丧葬文化已经存在了数千年，在千年的发展过程中，逐渐衍生出了许多的习俗和禁忌。比方说，在中国传统祭祀文化中，当一个人去世以后，在世的亲人都要为他烧纸。关于烧纸，民间一直有两种说法。第一种是迷信的说法，在我国的古代，古人认为人去世以后会去另一个世界，而这个世界就是所谓的阴间。在古人看来，阴间和人类世界有着密切的联系，他们认为烧掉的纸钱会变成阴间流通的货币，所以当一个人去世以后，亲人会烧很多的纸钱，其目的就是想通过这种方式让阴间的亲人过得衣食无忧。后来烧纸钱还发展成了烧纸房子、纸车子等等，当然了，这只是一种迷信的说法。第二种说法就是子承父业，很多的年轻人不知道为何烧纸，他们只知道父辈的人这样做了，他们也跟着这样做。
而年轻人认为烧纸也是一种孝道的体现。虽说烧纸并不能变成阴间的钱币，但是烧纸啊，早就已经成为了年轻人对已故亲人思念的一种寄托。关于烧纸的两种说法，我们心中难免会产生一些疑问。既然烧纸只是一种迷信的说法和子承父业的行为，为何烧纸经历了上千年的历史依然流传至今呢？想要知道其中的答案，我们首先就来了解一下烧纸的由来。关于烧纸的由来也有两种解释，一种是和中国的陪葬文化有关。相传在秦朝建立之前，当一个人去世以后，就有了墓穴中加入陪葬品的习惯。这些陪葬品包括了有价值的器物、活人、牲畜等等。到了汉朝以后，由于人类文明的提高，陪葬品就只剩下了有价值的器物。这些器物包括了钱币、陶瓷器具、文玩字画等等。然而这些有价值器物的存在却遭到了一些盗墓者的窥视。根据《已绝辽杂记》记载，汉晋人葬多义钱，往往遭发掘之祸。这里的义钱指的就是陪葬的钱币，意思是说在汉晋时期，因为义钱被当成是陪葬品，以至于很多的墓穴被发掘。在这种背景下，许多的人为了防止祖辈的墓碑被发掘，他们想了一个办法，把义钱变成了纸币，于是纸钱开始盛行起来。后来人们又通过烧纸的方式直接表达对死者的哀悼，这也是烧纸的由来。烧纸钱除了这种解释外，还和一个故事有关。话说东汉时期的蔡伦发明了造纸术，自从蔡伦发明了造纸术之后，可谓是名震一时，名利双收。其实在蔡伦造纸之前就已经先有人造出来了，只是比较粗糙低级，不适用，而蔡伦对其进行改造升级后，才算是真正的纸张了。造纸术在历史上有着很高的地位，不仅是中国的四大发明之一，同时也是世界范围内一项伟大的发明。因为纸的出现，对于中国乃至世界的文化发展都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。而蔡伦造纸成功后，被蔡伦的哥哥知道了，也跟着蔡伦学起了造纸术。只不过哥哥做什么事情都非常急躁，还没有学几天就自己开起了店铺，卖起了纸张。由于技术不过关，哥哥造出来的纸张比较粗糙，一时间卖不出去，就只能积压在家里。由于投入和回报的比例严重失调，入不敷出，蔡伦的嫂子看着眼前的一切，急火攻心之下便一命呜呼了。就在哥哥犯难之际，嫂子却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不久后，蔡伦的哥哥对外宣称妻子因病去世，请乡亲们帮忙办理葬礼。就在办理葬礼的时候，众人突然听到棺木中有异响，不一会儿棺木从里面缓缓打开，妻子从棺材中坐了起来，嘴里还念叨着，阴间有钱通四海，阴间用钱做买卖，不是丈夫把钱烧，谁肯放我再归来。后来妻子解释了自己复活的原因，原来自己死后去了阴间，由于蔡伦哥哥在阳间为他烧的纸钱后来变成了阴间流通的钱币，阴间的鬼差们收到了大把的钱，也就把他放了回来。后来他便逢人便说，我死了之后，鬼差把我送到阎王殿，在准备去受罪的途中，我丈夫烧了纸钱，鬼差们拿到钱后就把我从地狱里放了回来。由于在封建思想的影响下，古代的老百姓都比较迷信，他们连想都没有想就以为真有此事，于是他们纷纷跑到蔡伦哥哥的纸张店铺去买纸。从此蔡墨造的纸在阴间就能当钱用的消息很快传开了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人们为了逝去的亲人争相购买，这样蔡墨造的纸就不愁卖了，由此烧纸的习俗就流传下来。其实在《史记·酷吏列传》也证实了这一点，纸钱是从汉代开始流传的。
不得不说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营销案例，这也许就是蔡默夫妇自导自演的一场戏吧。不过很庆幸他们成功了。烧纸是流传千年的传统习俗文化的一部分，那烧纸到底有没有用呢？应该说，这种行为既没有什么神奇的效果，当然也不是纯粹的迷信，这只是人们对已故先辈的一种思念和精神寄托，一种缅怀之情，一种感恩亲情的怀念。烧纸钱只是丧葬文化发展到一定阶段的产物，所以烧纸对于逝者来说根本就没有任何作用。正所谓人死灯灭，人去世以后根本不会去什么阴间，烧掉的纸钱也不会变成阴间的钱币。人们通过烧纸来寄托内心的思念之情，通过怀念故人证明先辈永远活在后人的心中，靠扫墓、烧纸各种节日来祭祀缅怀先人的行为，来给人们获得一种精神上的力量，使人更好地活在当下。通过这样的习俗来记住故人留下的精神，激励着活着的人要不怕困难，勇于创造新生活。可以说这种行为它有着积极的意义。那么在佛教中为何不烧纸钱呢？自当人类一旦命中之际，其神识快则一刹那，慢则49天，即随其在世之夜应投胎转世去了。而投胎之处不外乎六道之中，若有念佛而往生净土者，就当下了生脱死，免受六道轮回之苦。如果此人是正姓三宝弟子的话，即已往生极乐净土，净土世界遍地黄金所铺，所往皆七宝所庄严而成的楼阁，思一得一，思十得十，心想事成，福报无尽，无所欠缺，何来得取纸钱之需求啊？物以稀为贵，极乐净土大地黄金无边，黄金对极乐净土之人而言已不是珍贵之物，脚踩黄金，天天搬金砖，会被人讥笑。美钞台币已成废纸，因为没有滋生欠缺，所以才需要黄金、美钞、台币，既有之，这些方便已成多余。在极乐世界国土里，只要你动个念头，你所喜爱的东西无所不限，任你受用满足而法喜。如果不具足如是功德庄严成就，就不名极乐世界，不名为弥陀佛事业。在净土三经铭文般般可依可循，倘若此人没有学佛，也没有往生净土的话，必定投胎转世于六道中。六道的任何一道之受生，不是任何人可以自由选择的，而是业力来决定你该去的那道。凡夫众生甚难掌控自己的业力行为，在投胎之刹那，你也身不由己地随业而投入你有缘该去的一道，你深感无奈，无奈又能如何呢？所以说修行就是针对这点下功夫，以强而有力的愿力转化业力，使业力成愿力。业力是不自在的，是身不由己的，是染污的，是难以抗拒的，不听使唤的，是痛苦无奈的，是轮回生死的原动力。愿力是自由自在的，没有污染而清净光明的，能让我们掌控而且可以任人转换360度无障碍的，是顿断三界六道的，神通往来自如的，是以正得圣境之地。因此之故，既以堕落地狱恶鬼畜生三恶道中，烧纸钱给亡者，这是莫大的讽刺与无聊之举。何以故？因为人间是人间，畜生是畜生，试问畜生能享用纸钱否？他连纸钱都不懂，如何受用？愚昧之人也明白，这也太离谱了。试问地狱之众生，唯有受刑受苦受煎熬的果报，没有丝毫时刻停止受罚，直到受罪结束尽，方能离开地狱，称之无间地狱，哪有机会得到你所火化的纸钱呢？对他而言是多此一举，碰都碰不到，摸也摸不到，看也看不到，毕竟地狱唯有受苦，无暇碰摸看顾。又何况明纸是阳圣之人对亡者一片好心诚意奉献赐予，
烧纸钱是阳上眷属心理上的一种慰藉，令心安慰、安心、关怀。实际上，地狱鬼道是收不到也接不到的。仅凭着一张一叠一堆的纸钱，就让亡者得到如此优厚的富贵，简直是天方夜谭。深信有善根、有大智慧、能辨别是非的圣哲，见此邪、见歪风，一语不发，唯然会心微笑，心知肚明，即此随风飘去。简而言之，佛教是不烧纸钱的。如果有出家人或者在家人烧莲花钱的话，这也是不如法的作为。这是佛门中的外道接受外道世俗之流，在佛门内酝酿蔓延，世间不当的迷信风俗已够同情可怜了，佛弟子若跟随而起舞的话，实在令人深感不可思议。你也参与外道邪见共业，壮大迷信而己，最就变本加厉也。有咒语的纸张来折莲花钱，甚至火烧咒语佛像，实乃不智之举，有毁佛像于经文咒语之过咎，有不敬法宝之罪，一错再错，接二连三连环错，这一连串的举动，一一皆不如法事也。